请问中国男人有多累呢？据调查发现，中国人的劳动参与率是76%，全球领先，而中国男人的劳动参与率更是高达80%，把美国男人的65%、印度男人的55%远远甩在身后。如果说和其他民族相比，中华民族是勤劳的代名词的话，那么和全世界的男人相比，中国男人简直就是拼命三郎的化身。纽约工作生活政策中心研究显示，中国男人在工作上全球最具野心，收入平均也比中国女性高出2200多元。但是你会发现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，收入多，他们的消费却很少。中国社会消费品的总量，男性占比不到30%，排名前三甲，车子、手机、电脑，大多数还是为了工作赚钱才买的。所以数据显示，中国男人挣钱多，花的却很少，因为他们天然的觉得给家人带来更好的生活就是自己的责任，他们最大的幸福就是给老婆孩子带来幸福，他们不怕辛苦，只怕白辛苦。所以啊，女人的理解就是男人最好的护身符，让我们一起为中国男人点赞。